如果有预算买上一块玉，然后就一步到位了，那就是像这种东西，窗户边的自然光，一个紫料的光白紫儿的观音，这种东西啊，就凭这个原料，它是独子儿原石，这么大一颗像这种品相的原石，现在原料市场上可能得20大几，小30，没有夸大，因为你可以去关注一下其他主播在原料地，但凡是个正经东西，会不会是这个？